本期继续填坑系列，这期的机子当时机主选了 XTIA 的机架方案，有点反直觉，就是当网友觉得这类机架属于小众玩家的机类玩物时，实际反倒有不少非玩家群体接受。比如这台机子的女机主，可能对于非玩家群体来说，这种箱体比各种铁盒子更特别一点吧。看了下记录，机主当时还选了4090的方案，现在应该也可以赚回主机其他配件的钱了。我这边快速过下 XTIA Xproto的优缺点，虽然我个人是更喜欢他们家的 mini 款，不过全尺寸款配件兼容确实更好，对整机配置限制几乎无上限。另外官方也在不断的更新周边配件，比如倒装模块、走线板、灯光模块、传统前置 I/O 接口、航空箱等配件，甚至还有分体水板，也算同类产品里面少有周边可玩度这么高的。缺点的话，价格，另外就是机架本身还是需要搭建安装的。如果你对自己动手没信心或者没兴趣，只想直接购买成品的话，个人建议可以直接找他们定制整机。注意事项：一、电源走线设计虽然是开放式机架，实际可以走线方案挺多，对应的电源方向位置也是可变的。想追求完美的话，电源线最好手量定制。我这套线的长度供参考。420冷排不大合适，一开始我是要上420水冷的，也可以安装，但装完之后突出一块，视觉不大好看，所以就改回360水冷方案了。至于配置的话，选这个箱体推荐10000元以上高配，毕竟全开放的配件反倒要选好看点。当时安装测试的显卡是索泰经典的 Xproto-L 系列卡，不过这台索泰的50系卡进行了一个全面的调整，新的 Solaris 系列应该替代原来的 Xproto-L 系列，而新的系列在设计上线条也会更加简洁，风格也保持了一个比较硬核的感觉。上 XTIA 的这套开放式箱体方案，外观风格也是挺合适的。OK， 这期分享就到这边，如果你也是开放式箱体玩家，可以评论区分享一下你的作品或者吐槽。拜拜。